BIS 这家公司哈，是瑞鼎唱片公司。那基本上之前我看我们自己公司的网站写了，北欧最小的大唱片公司，但是听起来也有点怪怪，所以我把它改成北欧最大的小唱片公司，因为它真的是员工不多。那时候的老板跟老板娘也是一个人身兼很多种职务啦，连那个仓库的打包作业啦、打扫什么，老板都自己一个人来做，那人不多。那么他是这位瑞典人罗伯·冯·巴尔，有一个这种冯这个字，据说他们欧洲这个是可能是有那种贵族血统的才有冯，像贝多芬前面也有一个冯。那么他在1973年，那时候他30岁，他创立，那么他就基本上地缘关系，他有很多就是属于那种北欧作曲家西贝流士啊那一些的，的一些作品，那还有一些俄罗斯的作曲家的作品，他也有很多俄罗斯的这些演奏家，也都有在他那边录制作品。那么他的作品呢，基本上即使是很早期出的，甚至于是有一些很冷门的，这个老板曾经很自豪地跟我讲，他的出版的几乎都不会有绝版的状况。我问他说：“你这样读库存压力会很大吗？”他说：“这个还好，因为最主要是要让音乐家有版税的收入可以维持下去。”所以他们真的是国外这西方这些国家，他们对音乐家的一些文化的重视还有栽培，从政府到企业，这都是一个整体的，他们就还蛮支持本国的那些音乐家，所以他基本上他就强调，他的作品即使是再怎么久，基本上都还会有破，不过有一张应该算例外。那一张呢是俄罗斯指挥家的继父，因为他跟普丁是要好朋友，然后他支持俄乌战争，所以这位冯巴尔老板很不爽，就宣布把他的停产，即使他有货他也不卖，觉得还这个蛮有个性的。瑞典加入北大西洋公约组织，也变成是俄国的死对头，所以基本上没有去打靶普丁的，都被他认为是不是同路的。OK， 他其实还有蛮多的那种俄罗斯的音乐家的作品，仍然在他们旗下，不过他们大部分都是已经跑到俄罗斯以外地方去发展。OK， 所以他的产品蛮多的，到现在有50年历史。已经有2000多张，它的编量已经到2000多了，所以很惊人。那留声机大奖啊，还有以前有一个企鹅3星带花啦，企鹅3星的多得很多。企鹅这个杂志的那些指南，它已经不再出版了，已经没有什么更新了，跟 TAS 那个榜单不一样的。OK， 那他的作品特色呢，有蛮多那种很冷门的，或者是稀有的。冷门跟稀有其实是一体的两面嘛，因为冷门可能很多家其他厂牌不肯出，所以它的出可能就变得很稀有，就有时候变得有点物以稀为贵，所以你可以在那边找到他的一些作品，所以他的真的是对这些音乐的一些努力，他下的功夫是非常的深。OK， 所以2023年就是 BIS 创立50周年。那去年也被英国的《音乐杂志》评选为年度最佳厂牌，这跟那个蛤蟆梦的一样。我们的厂牌里面有很多家都有得到这个年度最佳厂牌的记录。那么今年更是锦上添花，2024年格莱美奖的颁奖典礼上，他得了一个古典音乐类的最佳合唱乐的奖，就是旁边的那张图。所以这也是一个现代作曲家的一个作品合唱。然后再往下看一下，